就是咳嗽、感冒、发烧、有鼻炎，用这个。以上几个都是 liquid， 是液体的，都有一点点的甜的成分，所以孩子都是喜欢可以吃的。还有，如果孩子看电视、电脑、iPad、手机时间太长，眼睛干涩，经常有眼睛的话呢，这一个眼药水效果是非常好的。这一瓶我印象中好像差不多100块人民币。但是它的效果非常好，